大家早安。气象署持续针对今年第3号台风凯米发布海上、陆上台风警报。台风的暴风圈目前正逐渐在进入台湾本岛的陆地，提醒大家今天风雨会显著的增强，请大家留意台风动态，赶紧做好防台的准备。我们先从卫星云图上面来看到，今天清晨6点的时候，台风已经来到了宜兰东南方大概240公里的海面上，7级风暴风半径目前是250公里，已经涵盖了大部分的东半部的陆地。而这个台风预计会持续的往西北偏西北西的方向前进，大概在今天的入夜、深夜这一段时间会接近台湾东北部的海面，那有可能会在今天深夜的时候登陆，并且通过台湾北端的陆地。因此提醒大家，今天到明天将会是整个台风影响最剧烈的时候。因此，在海上的警戒区，包括了台湾附近各海面以及巴士海峡；陆上的警戒区，目前包括台湾本岛以及澎湖和马祖这2个地方，提醒大家要特别注意。随着台风的逐渐的靠近，沿海的浪呢也已经明显的增强。我们在东半部外海浮标已经侦测到2米到3米的浪高，预计今天随后呢，各地的在东海岸的浪高会增高到6米，其他地方沿海也会来到3米啊。风力的部分的话，其实在北部跟东半部的沿海也都出现了阵风7到9级的阵风，尤其是在兰屿已经有11级的阵风，澎嘉屿也已经出现了10级的阵风了。风力的部分呢，随着台风逐渐的靠近，会越来越强劲。由我们的风力的预报图上面，我们可以来看到，这个是今天上午的风力预报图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其实在各个沿海的风力的话，包括各县市的风力，其实在西半部的沿海以及东半部的沿海，其实风力都会来到阵风8到9级，会逐渐增强到这个级数。而其中在宜兰的空旷的地方，恒春半岛、澎湖以及绿岛跟兰屿，在今天上午会逐渐的开始出现9到10级的阵风，而随着台风下午逐渐的接近，在各沿海的风力呢会进一步的增强啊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几乎台湾的各个县市都有机会出现10到11级的强阵风哦。那尤其是在台风逐渐要接近的宜兰的这个地方，风力到今天傍晚可能会开始有12到13级的阵风。入夜之后，风力呢会进一步的转强哦，所以要先提醒在东北部甚至东部地区的朋友，要特别留意台风的动态，要注意台风整个比较中心附近最强的风雨它要袭击的地方哦。那在降雨的部分的话，其实在状况上也是逐步的在增强的。我们从在未来的这几台风影响期间的降雨预报图上面可以看到，今天在暴风圈逐渐的进入台湾陆地的时候，刚开始的风向是比较偏向于东北风啊，因此是以北部跟东北部还有包括花莲这边雨势呢会比较明显的转强。而到了今天下半天开始，随着台风进一步的靠近，偏西风也会让中南部地区的降雨也会明显的增强啊，所以在今天下半天开始，中部跟南部风雨也是会变得比较强一点。到了今天深夜，台风登陆了之后，预计会是全台湾风雨最大的时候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几乎全台都有大雨或豪雨等级的降雨出现了。那这个状况会一直持续到25号白天，明天的白天。那到26号台风远离之后，因为后续还有一些外围环流的影响，中部跟南部一直持续到26号，还是有局部性大雨或豪雨发生的可能。而台风通过期间，包括澎湖、金门跟马祖也可能会有大雨或也有可能有大雨出现的几率，所以要请台湾、澎湖、金门、马祖的民众要特别注意。所以最后我们总结一下，整个台风侵袭的过程大概就分成4个阶段了。今天白天暴风圈逐渐的碰触到陆地啊，所以北部、东半部风强雨大，中南部风雨也会逐步的增强。今晚到明天清晨将会是全台湾风雨最剧烈的时候，特别要留意台风中心很有可能会在深夜从宜兰或花莲附近登陆，要留意台风的动态。那明天台风进入海峡之后，西南风还是带来非常旺盛的水汽哦，所以西半部的风雨还是会非常大的，一直要到26号台风进一步远离之后，本岛风雨才会逐渐减弱，但中南部天气还是不稳定。另外要提醒金门跟马祖的朋友啊，风雨的部分的话，可能会持续到26号的清晨，要到白天开始才有逐渐减弱的现象。
这一段时间，因为台风会夹带相当大量的雨量啊，所以我们预计在今天跟明天，中南部跟东北部的山区可能会出现超大豪雨哦。另外，在北部和台东的山区也会有大豪雨等级的状况，还有在嘉义以南的平地，我们也不排除会有大豪雨发生呢。气象署在稍早呢也持续的发布了豪大雨特报，要提醒大家特别留意风跟剧烈降雨所导致的灾害。以上是今天早上的台风说明。想请问雨琦，这个它登陆之前的强度是不是会再增强？它是会达到中台的上限48吗？还是说会达到强台的下限51这样子？好，目前台风在逐渐进入台湾东方海面的过程当中，其实它的环境还是有利于它持续增强的哦，所以未来的话是有可能会再增强一些。那目前来看，以中度台风上限的机会是比较高的。好，那想问一下，就是说这一报有一个10级的风圈哦，那它出入的时间，就是它比较核心出入的时间会是什么时候？那如果考虑到中心有可能转圈的这个效应的话，那发告警讯息的门槛，那跟地区大概会是哪一些地方？好，以目前的路径来看的话，大致还是朝向宜兰这边的宜兰跟花莲的交界来前进了。但是我们其实可以从不管是云图也好，或是雷达回波图也好，其实可以看到台风在行进的过程当中，都会有一些摆荡的现象。而且随着台风更靠近陆地，那这个摆荡的现象可能会更明显，甚至我们不排除当中会有打转的情形了。所以台风虽然是逐渐的往宜兰这个方向前进，但是我们也不排除，它可能有往南稍微偏一点点，因此可能对花莲这边的话，可能也会有影响。那依照目前的风雨预报的话，在宜兰这边，在今天入夜之后，阵风可能会达到14级啊，所以在台风核心准备要接近的时候，可能在今天入夜会达到台风强风告警的标准。但是我们要提醒的，因为台风它是一个南北，可能会有些南北摆荡，所以包括在花莲，尤其是北花莲的民众也要特别留意，台风它未来的路径的变化。那它翻山过去之后，西南风会不会跟西北风有符合的作用？那我们看到它那个西南纬，它的外围云系其实蛮广阔的哦。那会不会为台东跟中南部有带来就是雨势？那这个雨势大概会落在什么样的时间带这样子？好，我们可以看到，其实台风的南侧，它其实是非常大的一个低压带，也夹带了相当大量的水汽哦。那随着台风逐渐的往台湾这边靠近，或是北上过来，会有蛮大量的水汽也会跟着台风一起影响到台湾这边。那因为水汽是顺着西南风上来，所以当然对中南部，那甚至有一些水汽可能越过山脉去影响到台东，它的影响上也是很大的。那目前来看的话，中南部这边的降雨大概从今天下半天开始就会逐渐的明显起来。那最明显的时候，预计是台风正在通过台湾以及进入海峡的时候，所以也就是24号的晚上到25号的这一整天，将会是在西半部雨势最为明显的时候。那我们不排除有些地方可能会有超大豪雨等级的降雨出现。